那最后格瑞纳神秘虚宝等着大家自己去解锁吧，我都放在那里了，就在那里的，我都放在那里了，乔伊波伊去吧，对，就在那个位置，就在那位置，然后你去到那边，可能那边有个惊喜箱，手摸下去看能不能摸到，然后结果摸一摸摸一摸，抽出一个东西来，是一个卡片，哎呀，原来是卡片，这么许多的卡片来了，这就是最后的大秘宝，我觉得最后可能鲁夫都没有想到，右边这两种卡片，现在大家看到这两种。是会发光的、哎、你在没有刷的时候它是不会发光，这个是什么意思？平常是实解形态、哎、一刷卡满开满开直接拉出来就开始发光，那一瞬间这个粉红色的效果，我以为千本樱景也来了、哎、那每一个花瓣都如你花下去的钱在地上的瞬间突然怎么样500元的这个刷卡机直接又补给你了、哎、各位全部都是钞票，全部都是钱，飞下来你都可以用接到，各位这个满额500元刷卡机让你直接带着走就在现在了，非常厉害，你可以用另外一招万、哎、解这个冰冻的斩击，再拉开我们熟悉的冰冻斩击 Intel 快来了，哇太快了，是完了，这里刚两把剑已经拉了、哎、这里要再拉了，要再拉了，拉了来了 King 第三把、哎、拉的是我这个面又长又宽、哎、拉面、哎、台球面来了、哎哎哎、你看这拉面有长有宽、哎、就像我在这边 freestyle 很开心，哎呦给你个拍手，因为这个巫术大碗的拉面就在各位的面前，现在赶紧来加入我们骄松纯粮物素的系列，我们风味干面就在大家眼前。打线上面的话是可以自己玩的，所以要打。哦哦，哎呦，匿名飞丝姐，匿名飞丝姐，好，跟刚刚我们有这个汤学长已经讲到了吧？谁在凑这个西门？绝大奇绝对不是匿名飞丝姐而已，我可以证为，作为这个证人。我是有目共睹的，经过了多年已经改观。对，这个娜娜吉，我们小好的了解他一下。哎，不是啊，怎么有人在凑、啊？不是啊，哇，这里直接开凑是怎么回事、啊？直接是一个艾克，哇，那一样啊，黏人小猫是完全没有伤害，但他们的前期的碰撞是近乎无敌，因为单点的能力其实是有点非常夸张的。你右边伤害第一个爆发上不太够，你只能赌那个艾克把老鼠框住之后8秒了。哇，因为艾克是很痛的，没错，但这个几率就比较低一点。对对 对, 對，抓这个老鼠的几率，那另外一个抓椅子这个几率呢？哎、我跟你讲，这抓到不会坏，所以它坏的几率是零。各位，这因为我们现在抗刮猫的抓椅来了，你用很快的速度去刮，跟不上我的速度了吧？跟不上我速度了吧？这个椅子都不会坏。对，哇，都不会坏掉。这个椅子再出来，真的有要再次的道歉，因为真的太好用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们不该说这个椅子会被抓坏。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原来9500块都还可以找10块钱。哎呦，还有这么好的椅子，各位就在这，哎、各位 MSI CH130就在大家眼前了。这就是千分钻位吗？对，跟钻199钻这个钻位的差别。钻199分，那个时候一场加4到5分而已，那个是 S3的事情。9年了，那时候拉拉奇爆在打，我觉得拉拉奇蛮年轻的，对，年纪蛮小的。是哇，这场的开局再次一个运气。双一定再加致命伏笔，这个伤害打得很好，伤害不够啊！拉吉下来是直接帮压伤害，好反身回打龙炸炸，可能要小炸炸。美眉在那里跳舞，但对面的人来了，美眉的位置有点危险啊，可能要喷闪了。往前一个分身追击，搭上一个 Q 技能，还好。时间抓错了，断回，所以要被断了。就正常来说不太可能，对面已经 TP 回来之后，你还没有回家的。对。可能抢不到时间吧，被挤一波线。哦，不过先上六哦，二这也上六了。目标最后，火锅就选择去抓右边，跟着西门来了。火锅利用一个分身之后，再一个闪现的肚子，咪咪蛋敲出去的同时，这我想当你的基地也是有躲掉，还可以吗？不过下一波还要来。不过对面先出手，不过这个 CC 是在对面打人以前，所以没有扛什么塔，最后是有西门扛完塔，杀完人，完美扛塔，还有西门拿下 double kill， 好说。另外一边就相对较急。对，你看，其实是因为他们抢在塔下先吸到六级，所以他们选择在反攻嘛。那这个时间点我以为结束了，但明明是喊杀的，他是扣要这个塔杀的，没错。先打了一波爆发，那接下来在塔下你可以看到，这荣耀浮动先定了一个，但后面你可以看到西门是先扛。第一段 R 拉掉，然后再丢换玉之后把人头收了，是就玩的
只不过在下方抓了一个机会，闪现躲掉晕的小鱼，但开始做 CC 控制的是法克。有法克就算交闪现就要死了，连带的第二个龙渣渣也必须交闪现。下半部打出了线杀，躲过来了，伤害不够哦。没错，哇，先开招，右边的法克有利用走位躲了一下，但还是被定在了原地。哇，这个唱歌被小鱼在小走位躲掉，但后面其实有个熊的小戴选择正面的一个输出，还有个护盾的纳奇帮助，利用开大响的时候，多拉孔终于收下了对面的 BB， 但自己的后排被收光了，悟空的天旋地转拿下了 triple kill。另外一边西门单挑王者卡特，这里西门的伤害非常之高，而卡特是已经没有魔力，用大绝回头了吗？没有，他用完了一个大绝，后续闪现的西门拿下了单杀，大杀特杀 ，read my name。重新，其实我在一开始赛前的时候，下半部我是最不担心的，对，反而是中路，因为当时我记得 BB 跟西门单挑是 BB 赢了，我觉得是 BB 要来打中路，我看，对，好的，他这里一个小走位，就你看这个猫帮 BB 拖了多少时间，让 BB 可以把伤害打完。他 BB 倒的时候，其实熊也快死了。没错，哇，另外一边是直接轰炸，好像是想塔杀吗？他想要在塔下炸他的这个计时开始的位置。嗯，但是炸完之后发现自己状态惨了，就被一个闪现幻玉拿下人头。那很炸哎、欸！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感觉现在西门就加上这个角色，他有点那种夫妻同心的感觉，哎、不知道是不是有没有感觉？就是现在这个松露是一个二塔一，有共鸣的，有共鸣啊，有共鸣的，有共鸣的。那好像那个网球打双打，你知道吗？哎、哇，那个共鸣能力，他是自己分身，对，一个人一个人分两个，后面直接巨大，直接有个巨人在打球。有巨人，我有看，不知道是超夸张的，应该是熊开大绝吧？哇，这激烈的，我觉得。那时候怎么左边 BB 那个手上那个老鼠那个手枪，我们一挥挥出黑洞来了，黑洞来，黑洞来。后面铁网都被打破了，你要小心的，怪怪的。前面小猫要小心，副主播怪怪的，副主很怪。左边那个打的球好像是杀人网球哎。等一下，抱歉了，西门，这对那个伤害都很恐怖。怪怪的，我觉得年轻小猫要小心。他们一般打球这种，怪怪的，要小心，要小心。那个战力是空的，那没关系，你可以先刷啊，用刷的，要先刷，下个月再缴、哎、有卡就没事了。对，然后你这个月先刷，刷了满额，没错，抓一个机会。但对面唱歌唱得很快，不过一个进化小鱼，但解掉。继续射击，利用点燃加毒的效果，想烫死对面近战没有成功，而且后面来一个 TP 宰克包围了咪咪蛋妈 ，BB 交了一个闪现，而且纳奇挡了技能，继续的做拉扯，后面下一个 TP 要来 ，BB 撑了很久，但最终还是倒地，不过下一个 TP 要来了。另外一边连一下猫，接一下猫，接一下猫，接一下猫，猫咪直接把对面的艾克杀了，而且后面还在跑，西门没死走掉了，不过对面龙渣渣也是一滴血没死。那就看看等等另外一边有没有机会打出花来吧。这边是上面是一个二打一，就迷你弹的一个酒桶搭配了悟空的天旋地转，转死之后康拿迷你弹直接闪现出来，成功击杀，也准备拿下上路外塔。我感觉这个是连小猫的 all in 哎、欸，就是奋力一搏。就在这波了，他们知道再不做点事，再不搞点事，这把要炸，这是猛砸哎、欸。是，来看一下这波，这里就看到对面在站的时候，瞬间一个开大 all in。计划结束也不错，但对面漂亮的是就唱完了大，然后再加一个虚弱，对，双压。要硬讲的话啦，可能就是这个猫的大绝的位置，因为如果有预期对方会闪的这个情况下面，就是会闪现的情况下的话，或许封死左边那条路会更奇怪一点。后面至少交技能，哇，就有一个羊撞进了墙壁里面。哎呦，很久哦。哇，刚刚那个二的羊跟以前我看到跟蓝宝很像哦，有了，对方开坦克的比较猛啊，哇，这个直接要开进来了，直接开进来啊，哇，这台大车直接开进来了，但最好的车一定还是头盔塔的车啊，太棒了，一样好，这个字卡不能上，对，比较大一点，这个字卡比较肥一点，那没办法。你看这二扛不住，二扛不住啊！一直在点利用加速要点，不得已二开启了大绝。他自我者的护腕是撞到了 BB， 当被自动被连续的控制，但有进化，而且熊的进场是被猫咪稍微控制了。前方的位置也被悟空一个一扛三，不过熊这里努力不懈，还在继续咬。不过正面位置已经被这西门收光了，西门飞进来了，四打五。我再看一次，好渣。就是这个二是有一点被点到受不了了，所以我决定要开，但当熊闪现拍的时候，后面根本没人跟得到啊。那你说要一个阿熊去收这个是根本就不太可能的事情。旁边有 TP 下来的咪咪弹，然后搭配西门的后排歇歌，我觉得这个局有点九一开了，是太难了，太难打了。还是我们把数字放大，这个阵型几乎是很难去将兵线给往前带啊。
中间插了一根线眼，对方的转线全部都看得一清二楚。他看着一个十等的熊，先打了一套半血，不错伤害的测试来了，知道可以杀飞，先开始往前等待自己的技能。第二段幻玉的回归，直接是把对面的熊给刮死了。后面还有个悟空的开袋，针对的是一个二，歪留在了原地，搭配了一个悟空跟优米的 CC 控制，二也扛不住。现在是看这个能不能抓个机会，但老鼠后面已经开喷了。搭上另外一边，熊说：“我的兄弟快跟我上！”但我的兄弟已经倒光了，自己也在野区被抓死。这一波甚至可以不能说是团战哦，年人小猫进攻没有打起来。哇，西门还在对面的塔前，直接跳这个摇，我看过啊。哦。跑掉了，你可以看到老鼠，你看他就是走过来看个大绝，打一打，双线就要交闪。是。然后左边的战场基本上就是多打多加少，这个先不讲，但主要是这老鼠压位置的方式很容易啊，他就是隐形过随便玩啊，他死帽啊，他戴帽子的。现在六系是中路闪现过去，直接开轰进化几后连续的射击，将两个人都给喷死。第三个挑战的多拉孔来了，但有着猫咪的一个回复，加上后面队友的支援，这波连熊都没有存活的空间。所以当对方是正面，就是从右上往左下一个交叉射击的大绝的时候，比比是交闪让猫咪大绝可以继续命中的。是哇，那这里抱歉的西门准备要拿下，而在另外一边黏人小猫最后只能在自家的温泉看着祖宝的爆裂。这来自了退役选手的组成实力却是如此的强悍，让我们恭喜抱歉的西门拿下第一场比赛胜利。我跟各位分享一个小故事，大家都知道投资要有情报有多重要。哎呦，我有个朋友，他把他大概90%的身家全部拿去 all in 虚拟币，然后他最近快跳了。哎呀，但是我只能说，在这个时间点，基金的资讯观测得很好，这是一个非常安全，而且也是你要自己去掌握、可以去做了解的东西，就在这里。各位，那我觉得有些人就是你刚刚那位朋友，可能要跳、要走、要跑，我觉得不如开车，一起上路。没错，就是直接散散心。哎呦，原来是这样，有些人可能。